讲一嘴思念的茶，配一片故乡的话，用上亲的母语激出生活的甜。欢迎收听《故乡生活台语诗》。菜龟诗，我种的菜龟，拖起咧到五楼尾，开着黄黄的花，袂记得伫菜龟顶面绑一张被，含你参详。过若好晚的时，爱甲我讲价。你伫楼顶欣赏叶仔青翠的水。我伫楼骹，逐工甲伊压水，毋管伊是啥物人呢，望伊将咱厝边的感情连做伙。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台语诗第37集分享的是高雄的简秀如小姐所带来菜龟诗。顺利去，咱邀请简秀如小姐来跟咱分享伊创作这首诗的心情、甲背景，以及台语文的用字。我徛伫4楼，阮的社区是一个足老的社区。阮的电梯有2支，一支是双号，一支是单号。4楼甲5楼之间，要见到面其实是真无容易啊！因为坐楼梯、坐电梯袂去相拄着。这嘛是有一个足大的好处，就是讲，因为咱楼顶楼骹定定有因为水啊、水电的问题、杂音的问题，伊大家感情无好。那真遗憾，我就是拄着是这方面的问题阮个楼顶甲阮事实上是邻居的感情是无好。有一天我伫我的阳台就看到一张菜龟圆大足紧的我就一直甲压水，甲伊下饲肥料，大足紧的就拖起了到5楼足旺的佫有开花但是我伫下骹咧压水，但是我看袂到伊我要看我的菜龟生做安怎，我拢爱落去楼骹担头起咧看抬头起咧看，才看会到伊毋知大到啥物程度有一天我就看阮楼顶用一个纸箩甲一条菜龟包起来，这菜龟生甲足好诶，毋过我想讲，这菜龟是我种诶，哪会你咧收安尼有一点感觉安尼，你若当含我讲价毋知要偌好但是我要去甲啥物人讲，基本上我应该是无机会甲伊参详，所以就想讲当初我若想来绑一张被对迄个电安尼弹起去伊可能读着我诶被凡是若挂着菜龟诶时阵一半甲我讲价，安尼毋知要偌好。这是一种想法啦毋过嘛是足希望讲阮迄个楼顶楼骹的感情毋免望偌好毋过嘛是希望讲逐个莫歹面相看。菜龟诗内面我种的菜龟弹起哩到5楼尾，这个弹起哩拓起咱弹咱用拓起开拓的拓弹起哩这个立就是用立领的立就是草字头在一个位置的位，左手边3点水，这立领的立过来就是袂记得伫菜龟顶面绑一张被。含你参详的参详，参详就是咱参商参与商量参与商量的参详，就是讲含你讲好咱要做伙做啥物代志，含你有一个共识。过来就是你伫楼顶欣赏叶仔青青的水，我伫楼骹逐工甲伊压水，
逐工吼，逐工就是主公主医吼，每一天啊吼，逐工，然后该压水，这个压水吼，就是咱一般咧讲浇水吼啊，但是因为咱的音是压就是迄个肥沃的沃吼，沃堆的沃，所以压水啊，不管伊是虾米人诶，望伊吼，望吼仰望，仰着头的那个仰望。望伊将咱厝边的感情连做伙，这是咱菜龟诗内面的用意。我种的菜瓜，摊起哩到5楼尾，开着黄黄的花，袂记你伫菜瓜田顶面拔一张被，甲你参详。果若好慢的时，爱甲我讲价。你伫楼顶欣赏叶仔的青翠的水，我伫楼骹逐工甲伊压水。毋管伊是啥物人下，望伊将咱厝边的感情连做伙。咱今仔日分享的这首简秀如所带来菜瓜诗，主角就是菜瓜。菜瓜其实有足侪用途甲功效，顺入去，咱来邀请花草食物专家关秀萍小姐为大家做一个讲解。菜瓜，咱嘛有人讲伊叫做德高瓜，为什么会叫做丝瓜？因为伊迄个纤维变甲粗粗的时阵，就是一丝一丝，所以叫做丝瓜。菜瓜伊原产地就是咱的亚洲，印度嘛有一寡野生的品种，但是咱家看起来，以咱台湾来讲，全省各地拢有人伫种菜瓜，伊较适合种伫较湿湿的所在。以咱中南部来讲，拢有大量伫生产这个菜瓜。做一个蔬菜的食物，所以讲菜瓜伊除了会当食以外，菜瓜伊是拍电的，所以咱看只要若有一点仔土地，咱会看到咱的百姓拢会甲这菜瓜拢种伫厝边，互伊去拍，伊佫会开真水的花，黄色的，咱嘛知影，你除了种这会当牙所以有的人会搭边啊。会甲伊搭一个菜瓜饼，这个菜瓜，伊按伊的长身、甲伊的叶啊、甲伊的花，拢会当食用。咱甲伊看讲这就是先人的智慧迄个花苞嘛会当采落来炒姜。但是迄实在是价钱足悬，因为伊真少嘛。若是花，嘛有人运粉落去煎。有的人在过去，咱佫会看到讲，佫有挽迄个心尾，敢若像咱咧食香瓜仔手共款，只不过是这个菜瓜的心尾，伊较有一点仔苦味，较粗，所以一般咱会去食香瓜仔手，较袂食菜瓜手。佫有就是咱看迄个菜瓜，若是生过了后，到尾开的时阵，咱嘛会伫咧迄个长身的所在，甲伊挂断，然后伸迄个菜瓜水。一般老一辈拢会甲咱讲迄个菜瓜水伊有退热的效果，所以要伸这个菜瓜水，一定袂使伫咧雨水期，因为伊有一种臭嫩味，所以咱若留落来，迄个味较无好。咱若是讲菜瓜水，伊留落来了后，伊会当保持足侪年。所以讲，咱看讲即马伫咧市面上，咱会当看到讲，丝瓜水摕来你做化妆水用，摕来做洗面乳，拢是用这菜瓜。咱若是一条菜瓜，伊较老的时阵，伊的迄个纤维会较粗，所以这咱叫做菜瓜布。
你伫楼顶欣赏叶仔青翠的水，我伫楼骹逐工甲伊压水。毋管伊是啥物人呢，望伊将咱厝边的感情连做伙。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台语诗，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简秀如写诗，府城小汇率的大姐婷宜吟诗，专门客电台制作，公司主持。非常感谢你的收听，咱后日厝再搁继续空中再会。